台湾金融史上第二桩金晶病，其实也是谈了24年。最早呢是在2002年破局暂停，不断呢是因为台新金和新光金的股价问题卡关再卡关。那么其实大家都知道，台新金和新光金其实最早是有家族传承的因素哦。那么昨天呢，因为金晶病呢开完董事会之后，他们双方都大动作召开了一场记者会，公布100%换股来进行合并。那么像是台新金董座吴东亮和新光金董座魏宝生都有出席，也一起交换合约，宣布以台新金0.6022换一股新光金。那等于是新光金呢是折价了9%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新光金今天股价是以11.85元开出，跌幅来到了6%。这股价其实也是反映了新光金呢为了消灭公司啊，也是反映了它的价值。至于想并购新光的台新金控，今天是以19.4元开出，涨幅大约落在1.6%。因为呢在并购后，像是资产规模、业务等等也成为一大利多。而记者会后有一个亮点，因为众讯指出吴东进第二个女儿吴心如等三人投下了合并反对票，有一票是弃权。那么反对的董事是觉得这换股比例过低，也没有考虑公司净值，应该审慎的评估另一家公开收购的提案，也就是中信金哦。不过大家关注的是，中信金半路杀出程咬金，决定以公开收购的方式，并且是事前已经知会了金管会，今天会决定收购价来送往主管机关来审查。那换句话说，昨天虽然宣布了新兴病计划，但是中信金途中拦轿抢亲，也就是呢在15天后有可能在递件之后就会启动公开收购。另外台新金控和新光金控呢也得等到10月9号临时股东会讨论换股，这也意味着这是一场和时间赛跑的合并案。